说事儿啊，最近队长这个位置啊空缺，现在你们正选拔需要有能力行啊，没眼力见啊。我接着说啊，哎呀，最重要的，哎呀，这手法，哎呀，哎呀，明白了，可以，哎呀，不用，看好你啊！单买一下。各位老哥们啊，下任队长非你莫属，啊！为了当个队长，你可真下本啊！那你风吹也说老会了吧？这是正宗的海南黄花鱼，这是我在王五和碎鱼上面点肉甜的，上面这鹅手串、珠宝玉石都由我零元举办，我一捏好啊，点个肉。像刚才那个海南黄花鱼手串，才不到300元，新人点击左下角不仅有888红包，还能免费领取珠宝福袋。啊，这么便宜啊！啊，我也下一个。经过事儿。